这个回光正品，他的演出再一次我想进入了整个华人电影史。那么凭此片他获得了台北电影奖以及金马奖最佳影后，请我们就是不是掌声先恭喜一下。谢谢。我想也许我问两个问题之后开放给大家问问题。那么刚才上一场我们的 Q&A 证明了湘琴非常非常能够谈，非常能够表达她的想法，所以请大家等一下千万不要客气，并且你要争取时间，因为她会回答很长，所以你太晚举手可能没机会了。OK， 我想先问第一个问题是，您之前都跟这么重要的导演合作，杨德昌、蔡明亮，那这一次跟一位新导演钱翔合作有什么样不一样的感受？其实这些导演都不太一样。那我跟杨德昌导演合作，跟蔡明亮导演合作的时候，他们都已经是大导演了。那钱翔导演，这是他就是当摄影机20多年来他第一部终于完成他属于他自己的一个电影作品，所以就电影长片来说，他应该是第一次执导电影长片的导演。那跟他合作的过程中，他是完全保持非常大的开放性，然后非常的谦和，不但是会跟演员讨论每一场戏，他也会跟工作人员讨论每一个状态、每一个细节，就是所谓的不耻下问。所以我会觉得，他里面有一个很谦卑的态度，很真诚的去面对这个作品。这位，我想大家看了之后都会非常的震撼，也都会相信得到金马以后真的是实至名归，因为演出的难度非常高，而这个片其实非常的简单，在情节跟结构上大量的仰赖女主角个人的演出，所以真的非常高难度。那请问湘琴之前要做什么最困难的准备？因为可能这个角色原来也是你不熟悉的，包括他的阶层、他的工作，所以不知道你觉得最辛苦的准备方面是哪一些方面？其实在开拍之前的3个月，我们都要开始进入到一些，不论是进入到角色的，如果以表演而言的话，就是他在身体上或心理上和甚至他的灵魂整个的背景的一个research 和实际 practical 去练习的。那对我而言，技术上必须练习的包括各位有看到的 Tango 的这个舞蹈，其实 Tango 舞蹈我们已经练了2-3个月，只是最后剪出来就当然只用了一点点的画面。那除了 Tango 以外，因为我的角色是在成衣厂的一个裁缝师，但是因为其实我自己很怕机器，我自己我大学的时候是念戏剧系，在服装课程的时候要车缝的时候，其实我是很胆战心惊，我连那个一条线都车得歪歪扭扭的，所以其实我花了很长时间，就是到我们学校的服装间，就是重新练车缝，因为他们这样的一个成衣厂的工作人员，他们车缝对他们来说是非常熟悉的。不应该是就是很就是说他这个东西他这个动作应该是一个很熟悉的，那我必须让自己进入到那个熟悉感，然后也到了三重的一些成衣厂去了解他们的一个生态，然后看他们工作的一个状态。那这就是就技术上面而言，我做了这样的一个功课。那就身心方面，因为我自己不太能够了解更年期有什么样的状况，所以我跟导演还有制片，我们问了非常多妇产科的医生，还有我自己学生的爸爸，还有一些有的没的各式各样经历过这样过程的人，然后问他们有关他的所有的身心反应会记录下来，不见得每一个人每一个症状都有，但大体而言他会有什么样的一个身心反应，那这些东西必须融在我在处理这个角色的时候必须要有的一个身体上面的一些反应。那除了这个以外，还有一个部分其实做了很多的功课，就是关于家庭，关于当一个妻子和当一个母亲，因为这个部分我的经验并不是这么的丰富，应该是没有经验，不是我讲错了，应该是没有经验。所以其实我真的是 Google 太多的母亲啊，有关他们现阶段就在这个年龄层，然后面临更年期，然后一个空巢和家庭结构改变以后，这个母亲和妻子在家里的一个心理状态。所以我把真的是可以 Google 的人的所有的状态和他们，而且我会出题目，我会问他们说，如果你发生这个状况的话，你会有什么样的反应，你是怎么去处理，然后总结到一些大部分几乎是90%的人处在某一些状态中，然后让这个东西变成我内化里面的一个相信，然后我才进到这样的一个身心角色的预备，才进到这个拍摄。好，那各位朋友有什么问题想要，机会很难得，有没有发问？琪姐你好，
我想请问就是，因为对白很少，所以你拿到剧本的时候，那本剧本是不是里面什么？对对对，是所有场景都已经写好了，还是在拍摄的过程当中，可能你跟导演或者是导演有一些想法就临时拍出来？然后我想问就是，从头到尾一共拍了几天？谢谢。好，这个片子拍了将近一个月，然后剧本其实在开拍前两年导演就已经写好了，他已经真的就是他已经写好了，然后他我们是2013年拍的，所以他其实在2011年的时候就到我的学校来找我谈这个剧本，那他就丢给我这个剧本。但是因为那个时候我自己处在一个并不想拍电影，而且身心状况其实是在一个人生的低谷，那因为我也不认识他，我总不能跟人家讲说因为我状况不好所以我不能拍片，我就觉得说啊，拍片就是随缘，反正时间到他真的要拍就再说，所以我其实没有 pay much attention 在这个剧本上面。一直到他真的要拍了，我想在这段时间他们也 Google 了很多人，找了很多人，因为导演那个时候很有意思，因为我自己有问他很多问题，他有告诉我说他刚开始写这个剧本的时候，他脑海里有我的这个 impression， 他一直觉得好像是陈湘琪。可是他真的到学校来找我的时候，他吓一大跳，因为我是老师，我就坐在办公室这样子，然后跟他对话，然后他就觉得，哎，跟他的林子怎么差那么远？因为他是这个，就是各位看到这个林子哦，所以那时候他觉得，哎，真的是我吗？啊，他也感觉有点疑虑。那我也觉得我也有点疑虑，那他没有感觉到我有任何的。好像很高的意愿想要拍，但是他因为他不知道我的状况，所以他们就觉得说我没有想要拍这个东西。他们又花了两年时间不断的去找，不论是台湾啊，甚至大陆，就是到处去找演员。一直到两年后真的要拍的时候，他又还是觉得好像还是我，他又再回来找我。然后那个时候我才比较认真的稍微看了一下剧本，那就根据那个剧本，当我决定要拍的时候，我们确实有花一个月的时间很 serious， 因为我的习惯就这样，可能我之前合作的导演都是会跟演员大量讨论剧本的导演，他们不是自己写好以后就丢给演员来执行，他其实是会跟演员一起讨论，所以我就邀请导演，他如果有这样的一个开放空间，我们可不可以一起讨论。所以讨论之后的确有一些部分我们有重新有思考，在剧情上有一些调整，但是在原来的剧本中它比较剧情，那它其实也是有对话的，它是有对话，只是说我们整个拍完了以后，我们拍了很多，也根据这个剧本，每一个该拍的部分都拍到，拍完了以后是上了剪接台，上了剪接台以后，导演跟剪接师看完了所有的东西以后，他们发现他们必须重新给这个剧本一个新的生命和新的诠释，而且他们全部把一些旁边的一些枝节的情节全部都剪掉，他什么都不要了。他就完全追这个女角，就是 base 在她，让她更简单啊，更单纯，然后让她更集中。他是觉得说，哎，他要回到更简单来叙述这个角色他整个的心境。嗯，对，所以这是整个的剧情的一个状态。但是整个拍摄过程你是顺拍吗？哦，拍电影不太可能顺拍，因为拍电影根据资金、时间、天后、演员的档期这几个条件，我们会在拍摄的状态，有的时候譬如说有在医院的戏，对不对？你不可能礼拜一来拍，下礼拜三来拍医院，就是说你要借几天，对对对对，所以我们就会集中在那，所以他没有办法顺拍。可是你最后那一场戏是排到最后拍还是？对，最后那一场戏确实排在最后拍，它其实有它的必要，因为我需要有一段时间完全浸泡在跟这个演员在一起，而且那一场戏因为它在整个幅度和激烈度上是比较强烈的，那导演对。就是他后来跟我比较认识了解以后，他发现说其实我是一个蛮 serious 的人，就是我不是这样随便拍一拍的，他很怕我就是我太 serious 了，要是前面就拍了受伤了就不能演了或怎么样。不过说真的，这种比较重的戏一般就是情绪比较激昂一点，就是比较激烈一点的戏，有的时候很多的导演会把它放在比较后面的时候拍。好，后面有一位。